在炎热的夏天，来杯清凉的可乐汽水，感觉非常消暑过瘾。但如果让您浸泡在满是可口可乐的湖泊里，那会是什么样的感受呢？在巴西就有一个奇特的湖泊，湖水的颜色看起来就像可口可乐一样，因此吸引大批游客造访。位于巴西东北部北大河州的阿拉拉夸拉西湖，又被称为可口可乐西湖，因为它的湖水色泽与可口可乐的颜色相近，但成分完全不同，也不含二氧化碳。可口可乐是为人熟知的碳酸饮料，生产至今已有100多年，所以用可口可乐来形容这个湖泊，让人一听就懂。这个西湖因为它富含碘和铁，再加上岸边芦苇的色素渲染而成，所以呈现出像可口可乐的颜色。在夏天的时候，西湖的浅水会变得非常温暖，所以很适合全家人一起泡水。有人相信，那些让湖水变成可口可乐颜色的化学物质组成，对人体健康也有好处。